宋代苏轼的潮州韩文公庙碑评价韩愈啊，有一句名言，勇夺三军之帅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难道说韩愈武艺高强，会打仗吗？每个人的人生中都有所谓的高光时刻，当盖棺论定的时候，往往就要把这些高光时刻记录下来，以彰显人生的意义。苏轼讲的勇夺三军之帅，就是韩愈的高光时刻，特指的是韩愈任兵部侍郎时的一件大事，宣府强藩。唐代的藩镇割据啊，是一大痼疾。郑州的叛将王廷凑就是当时一个非常棘手的问题。韩愈奉皇帝的使命出使郑州，宣慰强藩的叛将，希望稳住王廷凑。此时的韩愈已经进入晚年，54岁了，一方面早就功成名就，另外一方面呢，身体和精神也大不如前了。但是在接受王命后，他义无反顾地上路了，没有丝毫的延迟。宰相元贞说了4个字，韩愈可惜，足以说明此行的危险。沧海横流，方显英雄本色。韩愈的名言是，君子居其位，则思死其官，未得位，则思修其辞，以明其道。关键时刻正是考验一个人气节的时候，如果韩愈这个时候退缩了，那就不是苏轼所说的勇夺三军之帅了。他在路上还拜见了老领导裴度，裴度也劝他，郑州啊是虎狼之地，叛军凶残，你千万不可身履险境。但是韩愈此刻想的却是，止君之仁，死臣之义，早已将生死置之度外。王廷凑的郑州大营早就摆好了鸿门宴，等着韩愈呢。军营里刀枪剑戟，甲士罗列，但韩愈神情自若地进入了，这让王廷凑很惊讶，这个韩侍郎如入无人之境啊。之后就是韩愈和王廷凑以及叛军的谈判，正面的交锋。王廷凑很阴险狡猾，他把叛变的责任都推到军队的哗变上，但是韩愈义正辞严，厉声责难，一方面要稳住王廷凑，另外一方面还要弹压叛军。韩愈对着叛军大声说，天宝以来，安禄山、史思明、李希烈这些反贼头目还有子孙在吗？还有居官的吗？一下子就点出了造反者死无葬身之地，断子绝孙的结局，镇住了叛军。林则徐说啊，苟利国家生死以，岂因祸福必趋之。韩愈的勇夺三军之帅，是不战而屈人之兵，是为君谈笑尽胡沙。古往今来的文人墨客中啊，文章高手多的是，但勇夺三军之帅，大节凛然，唯有韩愈足以当之，壮哉韩侍郎。